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今天的节目。前段时间，中国总理在一次考察中形容地摊经济是人间的烟火，是中国的生机。因为他的这一言论，地摊经济一下成为当下最接地气的风口之一。而随着地摊经济一火，网上的民间段子手也立马跟风行动，整出了一个又一个的搞笑段子。不过在搞笑之余，很多人对地摊经济多少都有点调侃的意味，可是他们却不知道，很多地摊的背后都有着对生活的无奈与艰辛。那些真正以地摊为生的人背后的辛苦与不易，我们是很难感同身受的。要知道，中国有6亿中低收入及以下人群，他们平均每个月的收入仅仅只有1000元左右。再来看看现在很多有钱人每天过着锦衣玉食的生活，甚至一顿饭就够穷人吃上1年。曾有位香港富豪，一生中光喝掉的红酒就价值几十亿，一条裤子就将近30万。虽然这样的生活绝对不值得提倡，但也赤裸裸揭示了人与人之间福报的差距。这让人们不禁要问，人这一世的大福报究竟是怎么来的呢？我明明都有在做布施，为什么我还是很穷很倒霉呢？针对这些问题，今天小编就来和大家聊聊布施与福报之间的爱恨情仇。在开始今天的内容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点赞是对小编的最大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先来给大家讲个小故事。一位师兄有一次在菜市场买了几条活鱼，拎着到附近的水塘放了生，在念了几句佛号，看着鱼儿游向了远方后，心里忍不住盘算起来，这次放生花了几十块钱，按舍一得万报的话，是不是就有几10万的财运要来呢？一想到这里，这个师兄的心里顿时涌起了一股莫名的喜悦，哼着小曲儿就回去了。舍一得万报是很多生活不宽裕的师兄布施时常有的念想，每个人都想过上衣食丰足的生活，这个是人之常情。但是很多时候，因果并不像我们想的那么简单。舍一得万报不是说今天你布施1块钱，过段时间就能得到10000的回报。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王健林曾捐款10亿用于南京金陵大报恩寺的重建，按这些师兄的理解，他这辈子应该拥有10万亿的个人财富。但有点常识的人都知道，这是根本不可能的。最有钱的马云老板个人身价是3000亿，这已经是个天文数字了。10万亿的个人财富相当于30多个马云的身价，这可能吗？还有很多富豪这辈子布施高达上百亿，比如福耀玻璃曹德旺，是不是他这辈子就一定会有100万亿的身家呢？显然不是。由此可见，很多人虽然也晓得要布施，但对布施的理解却未必那么通透。人布施的时候都想获得最大的福报，这个是可以理解的，但是怎么才能获得最大的福报呢？其实佛在地藏经里早就告诉我们了。在地藏经里有这么段记载，地藏菩萨曾观察到了一个现象，那就是芸芸众生布施的果报有轻有重，有的是一生受福，有的是10生受福，有的是100生千生都能受大福，这个果报的差别可以说是相当之大。为此地藏菩萨就特地去请教佛陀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差别呢？于是就有了下面这段佛陀的经典回答。若欲最下贫穷，乃至龙残阴哑，龙吃无目，如是种种不完具者，是大国王等。欲布施时，若能巨大慈悲，下心含笑，亲手便布施，或使人施，软言未遇，是国王等。所获福利如布施百恒河沙佛功德之力。学佛的师兄都知道，别说供养佛的功德，就是供养阿罗汉，功德利益都是不可思议的，而且一般人还没这个机会。但其实世虽无佛，却有如供养佛之功德利益，这些功德利益不在其他地方，而在于每个人的心。我们来看下上述经文的第一句话，要是遇到了最贫苦，乃至或聋或哑，身有种种不完具者，升起大慈悲之念，下心含笑。这个下心非常重要，它是为了告诉我们，在布施的时候千万不要有那种高人一等的感觉，要把高高在上的心给放下来。
至于为什么要含笑，因为你只有把高高在上的心放下来后，才能发出发自内心的面露亲切的笑容，不然的话，你只会居高临下的俯视被你帮助的人，哪里还能含笑？同样的道理，放生的时候，你有真正把放生的物命当作平等的生命来看待吗？我们再来看看后面一句话，亲手便布施，或使人施，软言未喻。为什么要亲手布施？因为很多事情亲手做跟委托其他人做，意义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就好比你去拜访一家公司，老板亲自出来迎接和打发手下出来迎接，意义能一样吗？即使自己因故不能亲自布施，只能委派他人，也要好言好语安慰受助者，给人信心。此外，地藏经里还有段经文这么说道，复次地藏未来世中，有诸国王及婆罗门等，见诸老病及生产妇女，若一念间具大慈心，布施医药饮食卧具，使令安乐，如是福利最不思议。一百劫中常为净居天主，二百劫中常为六欲天主，毕竟成佛，永不堕恶道，乃至百千生中而不闻苦声。很多人学佛后总喜欢到处跑道场跑法会，其实这完全没必要。上述这段经文就是为了告诉我们，任何一个学佛的师兄都可以在自己的老家积累最不可思议的福报，因为任何一个地方都会有诸老病及生产妇女。如果说生产妇女是别人家的媳妇儿，你不方便布施，那老弱病残呢？无依无靠的孤寡老人呢？你有这份大慈心，多去看望一下他们，布施点医药饮食。特别是农村，哪个村里都会有那么一两个让你可以具大慈心的人吧。你要真有这份心，福报最不思议。要知道，佛陀讲经或许经常会出现不可思议这个词，但最不思议却很少见。由此可以看出，因慈悲心产生的福德有多大了。再给大家说个古代的公案，古代有个叫魏仲达的人，在翰林院当官。一次，阎王爷派小鬼把他的魂引到了阴间，阎王爷命手下看看他的善恶记录怎么样。等册子送来时，发现记录魏仲达恶业的册子堆积如山，而记录善业的册子却只有一小卷而已。魏仲达看后大感不解，就问阎王道：“我还不到40岁，怎么会有这么多过失呢？”阎王爷回答说：“有一个不正的念头，就是恶。”这时阎王爷又吩咐拿秤来，称了称两种册子的重量，没想到一大堆恶业的册子反而比那一卷善业的册子要轻。于是魏仲达又问了，那卷小册子到底记载的是哪一件事呢？阎王爷说，有一次皇帝要大兴土木，很多百姓会遭殃，你上书给皇上让他不要劳民伤财，那卷小册子就是你的奏章。魏仲达很是疑惑，但皇上并没有采纳我的建议啊。阎王爷说道，你当时上奏章是为了让老百姓免受苦难，是为百姓着想，所以是大善事。当然，如果皇上采纳了，那你的功德就更大了。从这则公案中，我们可以知道，善事的大小不一定是以钱来衡量的，更关键的是我们心中是否真的有众生，有百姓。如果真能利益众生，利益百姓，固然功德无量，即使力有不及，也算大善一件。当然，有的人会觉得这种故事读一读就好，谁知道是真是假呢？故事可能有真有假，但道理却是经得住考验的。对此，地藏经里也是这么说的，如是善事，但能回向法界，世人功德，百千生中受上妙乐。如但回向自家眷属或自身利益，如是之果即三生受乐，舍一得万报，不施因缘其事如是。一个是回向法界，一个是回向自身利益，一个是百千生中受上妙乐，一个是三生受乐。根据回向的不同，心里是装众生还是装自己，功德利益就有这么大的差别。再看看我们现在做布施的人，有的人放生想的是终于又救了一些生命，让他们能免遭被杀的痛苦，有的人想的是放生能让自己得福报、得财运，保佑自己实现各种愿望，有的人注印经书或善书，
讲的是希望更多人都能有缘读到经书，都能懂得因果，改恶向善，获得幸福人生。有的人想的则是注音背后的功德利益。有的人见寺，想的是希望更多人都能来到寺院接触佛法，修学佛法。有的人想的是三宝门中福好修，一文种下万文收。有的人想的是求菩萨保佑升官发财。有的人供僧，想的是希望僧人们能远离衣食之忧，好安心修行，早证菩提。有的人想的是僧人们修行积累了很多福报，供僧正好可以把他们修来的福报分点给自己。还有的人想的是供僧或许能供养到阿罗汉，真正供养到阿罗汉，那自己的福报就大了。有的人火供或施食，想的是缓解恶道众生的痛苦，帮助他们离苦得乐。有的人想的是通过这种给无形众生的布施，自己好赔福报。还有的人想的则是讨好鬼神，让他们帮自己实现荣华富贵或婚姻美满的愿望。可以看出，很多人在做善事的时候想的都是自己的利益与福报，只有一小部分人在做善事的时候想的是他人的利益。由于这两种心念的不同，福报上体现便会有几十上百倍乃至数百倍的差别。有的人可能会说，我为自己的福报利益打算也是没办法的事，毕竟过得实在太苦了。小编没有说为自己的福报打算有什么不好，但人要有智慧，你要真想为自己的福报打算，就不要顺着自己的自私来，而是要心有慈悲，心有众生，只有这样才能有最大的福报。毕竟规律就是这样，真相就是如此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期待大家在下方评论区留下自己的感悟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